大家好，我是量化西红柿。今天我主要讲一下我碰到的这个币安 API 的一个大坑啊，导致我的这个程序出错了。在这里也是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说希望你们不要掉坑里了。另外就是之前写的这些代码是吧，其实它还是不是很准确的啊。包括这个 OKX 这边也是，就是说这些代码其实它都是最基础的，主要的目的就是给大家做一个基本的演示。但是实际上实盘之前啊，就是说还是要优化的，我这里面还没讲。如果说你直接这样把它复制过去用于实盘的话，你可能会出错的啊。比如说像币安这边我们取这个价格小数点位，我们是这么取的，是吧？但实际上呢，它不是取这个值啊，实际上不是取这个值。然后这是要讲的一个坑呢，也是跟这个有关系的啊。就是说，因为现在碰到这个问题了嘛，所以我就提前跟大家说一下。那么我碰到的一个问题是什么呢？它的这个错误提示啊，就是好像是这个啊，因为那个程序是前几天报的错，后面我把它修复之后呢，我就把这个日志给删除掉了。后面我找了一下，好像是这个错误啊，就是说什么价格增量不是价格精度的倍数，那么它实际上相关的呢就是这个价格小数点位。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它这个帮助文档啊，我们查一下这个参数。然后它这里写的是什么？它的注释就是叫做价格小数点位，是吧？然后它括号里面又有一部分啊，叫做仅作为系统精度使用，注意同这个 tick size 的区分。那么它这个 API 说实话写的真的是，反正我是觉得一头雾水啊。仅作为系统精度使用，我是始终都没搞明白它这个仅作为系统精度使用是啥意思啊？然后他说注意同这个 tick size 的区分。然后我们看一下啊，那么就是说这两个我们到底应该取哪一个呢？是不是啊？那么这个它字面上我们无法理解，是吧？那么我们就直接去查这个 API 它实际输出的这个参数，然后我们来确定一下用哪一个。然后这里面呢，我们就我们先运行这一段代码啊，就是说把它的这个交易对的那个基础信息我们给它打印出来，然后我们看一下。然后我们就先查这个 BTC 吧，BTC USDT 啊。然后它这个值是2是吧？那么我们先看一下啊，它这个是2嘛，它这个不是2是不是？它小数点后只有1位，是不是？那你这里写2位，那肯定是不准确的。所以说我们就要按照它这里说的这个，我们要取这个 tick size。那么 tick size 的话，在下面找的话，就实际上就是这个值。然后它就是这里写了，就是订单最小价格间隔，就是你下订单的时候，就是涉及到那个限价，限价订单的时候啊，就是说你下的这个订单，你不能下成小数点后有2位，你的订单的金额只能是小数点后1位，就是这个意思，是吧？那么它这里是1位嘛，是不是？那么它这里写的是2，那肯定是不对的。所以说我们去看这个 tick size 啊，tick size 它这里写的是0，它怎么后面加了一个0呢？我记得我上次查的时候它是写成这样的啊，它是写成0.1的啊。那我不知道它这2天是不是改过来的。它如果改过来了，那我怎么来说？
我记得查的时候，原来前2天我在改错误的时候，它是写成0.1的，它后面没有加这个0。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本来就写的很怪，是不是？0.10，这个是个什么？反正你要么就写成0.1嘛，是不是？那我就知道你加个小数点后一位，是不是？你写成个0.10，你这个不是画蛇添足吗？这0.10不就等于0.1吗？是不是？所以说你它这个数据规范、数据格式就写的很怪啊。那么首先我们先不纠结它是不是改过来了啊，反正就是说，如果是0.10的话，那么我们把这后面这个0给它忽略掉，它就是0.1嘛，是不是？0.1的话那就对得上，是不是？那就是相当于0.1嘛，就后加个小数点后一位嘛，是不是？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就确定了，就是说这个价格小数点位实际上我们是不能取这个值的，就是不能取它这里的这个值，这个是2是错误的，是不是？因为它小数点后是一位嘛，所以说我们就只能取什么呢？只能取这个值，然后忽略掉它后面的这个0，是不是？那么这里有一个问题了啊，就是说首先我们再来看它这个帮助文档啊，因为我们在开发程序的时候呢，我们一般都是什么？都是首先去参考它这个帮助文档的时候，是查询它每一个参数它的解释，或者说它的意义，是不是？那么我们看到它这里啊，它这里写的是，你看它这里是这样写的话是正确的，是不是？它没有在这个后面，这个有点小是吧？我们把它复制出来，放到这里来看啊。就是你这么写才是正确的嘛，是不是？你这个后面你不应该这样加一堆的0嘛，是不是？加一堆的0，那不是画蛇添足了吗？是不是？你正确的写法应该就是这样，是不是？那么这样讲的话，就是说你这个帮助文档里面这样的写法是正确的，是不是？那么我开发程序的时候，我肯定是参考你这个帮助文档啊。那么你帮助文档里你是这么写，那么我肯定就是说我在取数据的时候，我就是怎么取呢？我就是用这么一个函数来取啊，这也是我原来程序里面是这么取的，然后就出错了啊。我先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说我原来我的程序里面是这么取的啊，就是说，就是说我们拿这个0点，就是相当于什么呢？比如说 AA 等于我们取到这个数值啊，然后我再这么操作啊，这个字符串，就怎么取来的我就直接忽略了啊，我就直接把它取出来之后就等于这么一个，比如说我们等于 AA 啊。那么这个是什么呢？用这个来对这个字符串进行分割，是吧？以这个点为分割，然后它就形成了一个数组，然后这个数组的第一个就是这个，然后我们取0的话就是这个，那么1的话就是后面这一串，然后再用这个 len 求长度，就求这个0.001它的长度，它就是4。你看我输出一下啊，它就是4，是不是？那么就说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刚开始开发程序的时候，我肯定是参考这个帮助文档的。那么你帮助文档里你是这么写的，是不是？你在后面并没有什么加什么多加，比如说你像这里啊，你写的是5位，是不是？那你这里面你后面只有4位嘛，是不是？你并没有在后面多加一个0去补齐5位，是不是？而且你这种表达方式是一种正常的表达方式嘛，是不是？那么所以说我习惯性的想，那就肯定是用这种方式去取就没问题了，是不是？
但是实际上呢，你看它的这个实际上它输出来的这个数值是吧？固定一下。实际上它输出来的数值，你看它这里写的是，它就在后面加了个0啊，这就很坑人了啊。你如果加了个0的话，你就像这个啊，你在后面加了个0，那你看我输出来的就不是4了，就是5了啊，就是5了啊。那你这样的话，程序肯定就会报错了，是不是？明白我的意思了吧？那么那么我的程序它出错了，是刚好它碰到了这个交易对啊 ，OP-USDT， 它在交易 OP-USDT 的时候它出错了，然后你看它这里写的是7位，是不是啊？那 OP-USDT 肯定不会是7位的，所以说它那个数值肯定也是不对的啊，就是我们是不能参考那个值的。我们看一下 OP 它实际上是多少啊？它是4380是4位嘛，是不是？小数点后是4位嘛？那么它这个7肯定不对，我们刚才说了就不能取这个值是吧？我们就要取这个 tick size。tick size 你看它就这么写的啊，它很坑人啊。你本来就是说写成这样不就行了吗？是不是？这不就是4位吗？它在后面硬要给你塞3个0进去啊，就好像要这里，因为这里是写的是7，所以它这里它就必须要写成7位出来。就我的理解，它就好像是这样的啊。但是呢，你这个坑人的地方在什么呢？你在这里呢，你就是这里是不是5位吗？你这里你又没有去后面加个0，是不是？你又没有说因为要补齐5位，然后你在后面加一个0，是不是？就是说你这个数据你这个帮助文档里面的这种数据结构或数据规范，跟你实际的这种API 输出来的这个数据里面的这个规范不一样啊。所以说这样就会导致我的程序就出错了，是不是？你本来就像也就是说我在交易 OP 的时候，你本来是4位数的，就是说我下单的时候本来是小数点或4位，结果你老人家给我搞成这样子啊，然后我计算出来的就7位，然后他就开始报我刚才说的那个错误了。那么这种问题其实怎么处理的？其实处理的话很简单啊，就是说我们加一个这个加一个那个去除那个无效数的那个一个参数就行了。就是加一个这样的就行了啊。看一下，你看这样的话，它就会把后面的这个无效的0给它去掉，然后就会变成4。那么我原来的程序就是没有加这个东西啊，没有加这个东西，然后就导致出错了。那么我想讲的意思就是什么呢？就是说，必然它这个帮助文档里面啊，就你看这里是5是吧？然后这里又只有4位，它并没有在后面加0。但实际上呢，它这里面呢，它又给你为了凑齐这7位数，然后它又在后面给你加了一堆的无效的0在里面。我的意思就是，你这个币安是吧？你这个交易所是你自己的，然后 API 也是你自己写的，你为什么就写的这个帮助文档里面是写成这个样子，没有在后面加0，然后你这里呢，你又在后面加了0，是不是？然后我刚才也讲了，我们在刚开始开发程序的时候，肯定是首要参考的就是你这个币安的 API 这个帮助文档，因为你帮助文档里面是对你的 API 的一个官方的或者是一个准确的一个解释嘛，是不是啊？那你是这么写的，我的第一个惯性动作肯定就是这么去取值啊，就是没有加这个东西去取值啊。如果说你这里在后面加个0，是不是啊？那我也看得明白，你这里是5位数，然后你就为了
为了凑齐5位数，你要在后面加个0，那么我在第一次写代码的时候，我就会直接把这个加上，是不是？但是你坑人的就是你这里没有加，那我原来的代码我就会写成这个样子啊，所以说这样就报错了啊。那么这个就是我想跟大家讲的一个事情啊，就是说，反正我想讲的意思就是说，编的这个 API 它真的是挺复杂的啊，就是说，虽然说这个是号称第一大交易所是吧，但是它很多东西真的做的不怎么样啊。以前在那个整体测试程序的时候呢，其实我也是发现大部分错误都是这个币安产生的，但 OKS 的错误倒是少很多啊。就是说币安它这个 API 它很复杂，技术这个东西就是说你越简单越可靠啊，你越复杂的东西呢，意味着这个可能的故障点就越多。OKX 那边的 API 就简单多了，它这边一堆的东西，然后你只要哪一个地方稍微没考虑周全啊，就像我说的这种问题啊，由于你这个 API 文档的误导，导致我刚开始的时候没有考虑到你会在后面加这个无效数的0，所以说就导致我的程序出错了啊。所以说这个真的也是很无语啊。所以说就是说，如果说你要取这个价格小数点位啊，你要取这个价格小数点位，第一个你不能用这个啊，不能用这个，你要用这个 tick size 啊，就是要用这个值。然后你在取的时候呢，你要考虑到它后面会加了无效的这个一堆的0，然后你必须要用这种方式啊，要把那个0给去掉。这个我记得原来他妈的，我前几天查的时候，好像他写的是0.1的啊，他在后面我今天查又变成0.10了，我不太记得了，好吧啊，反正就是说，大家在取这个值的时候，就是一定要注意一下啊。另外就是说，我建议大家在进行这个 API 程序化交易的时候，也是先从这个 OKX 入手啊，因为它相对比较简单一点，也比较稳定，它没有像币安这么复杂啊，就是说它的出错的概率会相对的低一点。先做这个 OKX 的，也可以说去验证你的这个业务逻辑处理没有问题啊，然后你可以再把那一套业务逻辑搬到这个币安上面，这样的话呢，你就只需要去处理币安的这个交易层面的问题，至少你的业务逻辑是吧，已经在这个 OKX 上跑通了。如果说你一开始就从币安入手啊，那么由于这个币安它的这个API 的复杂性，那么就是说你既要处理这个业务层面逻辑的问题，你又要处理它的这个 API 的交易层面的这个复杂的各种问题啊，就会增加你程序的这个出错的概率。其实关于这一点，我在这个大话投资那一讲我也说了，就是说程序化交易你必须确保你的程序没有问题，否则的话你可能会适得其反啊。因为这个程序一旦出错是吧，由于这个错误导致你比如说你该减仓的时候没减仓，该加仓的时候没加仓，或者说更严重的导致你就是说该做多的时候做空了，或者说该做空的时候做多了，那就会给你造成巨大的损失啊。如果说你的程序不完善是吧，那你宁可去手动操作啊，不要用程序交易。用程序交易的话，你必须保证你的程序的稳定性啊，至少就是关键的这个业务逻辑层面，你不管是什么，是交易层面还是信号层面的吧，你都要尽量去确保它没有问题啊，然后你才可以进行这个程序化交易。因为凡是涉及到钱的系统啊，不要说你非得要做到银行那样的程度是吧？但至少你要确保不会出现大的问题，毕竟是自己的钱啊，亏了可就没有了是吧？在大话投资那一期的视频里，我也跟大家说了，我前期其实也是交了不少学费的，希望你们不要重蹈覆辙啊。我的程序也是经过了不断的优化、不断的完善，进行了大量的测试，才做到今天这样的程度啊。虽然说程序很长时间没出问题了，但你看这个前几天碰到的这个币安的这个问题是吧，它就又出错了啊。相对来讲的话 ，OKX 它很稳定啊。
至少在我看来，它的出错的概率比这个币安小很多。总的来说，就是请大家注意一下啊。就是当然了，大家你也不要被我这么说的好像吓到了一样啊。毕竟这个程序化交易它还是有很多优势的，主要就是说你要有这个耐心啊，尽量的细心一点，然后就是自己多测试自己的程序。最后跟大家说一下，就是说由于目前这个频道的订阅人数太少了，我这个系列的视频呢已经转到这个收费平台，也就这个 Teachable 上面去了，地址我会放在这个视频的下方。当前已经可以开始报名了，是一套基础的完整的交易的程序，学完课程后就可以直接实盘运行的程序啊。这个视频录制的时候我还没有确定价格，但是也会尽快确定吧。你们点进去看的时候应该就已经确定好了价格。我先定了一个早鸟优惠价，就是限前10名用户，然后后面我会进行提价。Teachable 这个平台呢，它注册很简单的，只要一个电子邮箱，就是你这个邮件地址就可以了，不需要有什么电话号码等等信息啊，只需要一个邮箱地址，然后就可以注册了。也是欢迎大家这个报名购买啊，购买后呢可以加到 VPI 群里面。这个频道如果说人数突破了1000啊，还有就是观看小时数达到了4000，我会继续免费公开量化相关的这个视频啊。因为实际上量化交易我现在讲的还只是真的才刚刚开始啊，其实后面还有很多很多可以讲的啊，这还没包括股票的是吧？所以说由于这个频道人数太少啊，所以说我就转到那个收费平台上面了。如果说这边的这个订阅人数和观看时长都上去之后呢，我还会继续免费的公开分享啊。那么在此之前呢，我就只能说不定时的分享一些跟量化交易有关的一些视频吧。那么今天就先到这里啊。感谢大家的支持。